啊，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米克大叔哦。这间乐城小店牛肉面专门店哦，是粉丝希望我来造访的店家哦。好，那我们就来试试看。好，那这是这一间店正面的样子哦。然后地址没有看到哦，是在中正路上。那有确定地址再打在那个资讯栏。然后那营业时间在这边哦，早上11:30到下午7:30，每周日公休。好，那这边有规定哦，可以看一下。啊，那这个是这个牛肉面可爱的招牌哦。内用区看起来就是6桌吧，哦，那看起来应该是可以坐20个人左右。啊，那这一个自餐区的上面就有一些菜单哦，那有他们牛肉面就是分清炖的、红烧的，然后还有一些小菜。小姐你好，那想要请。你们牛肉面就是只有2种对吗？对，就是有红烧跟清炖的。那红烧用腱子肉，清炖是用牛腩肉。红烧您说用牛腱肉，对。然后清炖是用牛腩。嗯哼，那汤底就是用牛骨就对了。对，牛骨头是熬的。嗯哼，那全贵店这边是第一间店这样。第一家店。嗯哼，那全你们下午有休息时间吗？下午没有休息，礼拜天公休。好，那我要那个红烧牛肉面。你要宽面还是细面？宽面。好，需要川菜跟葱吗？要。我要。嗯。好。好，谢谢。谢谢。啊，你们下午有休息吗？没有。没有。好，谢谢。有需要小菜吗？不用。好。好，那菜单就是简单的这几种哦。好，那自餐区的话就是很清楚的可以看到哦。那刚刚小姐就是不愿意曝光了，哦，那就是稍微照到一下就好。好，那可以看到就是煮面区在这边哦，然后汤头就是清炖跟红烧2种。好，这个楼梯的转角还有个很可爱的小娃娃哦，这应该是椅子吧，哦。有红、暗红色、酒红色跟白色的。好，那虽然是新开的店，但是店里就是还蛮干净明亮的哦。你好。这样应该店家应该是很注重干净卫生哦。然后桌上这边旁边还有这个辣油跟白醋可以加哦，所以也是可以把它调成那种酸酸的牛肉面啊。因为是下午非用餐时段，所以大概等了3-4分钟就好了。如果说是红烧的汤头哦，一般牛面来讲的话，都是稍微会有点辣的哦。这是我好像之前都常常忽略没讲的。红烧汤头都会有点辣。然后这边的话是，就是如果你需要这个葱跟香菜哦。要跟店家讲，还有酸菜，好像都，酸菜在旁边。好，那这里面就是有这个葱花跟香菜哦，那不要的话要提早讲。好，那现在就吃吃看哦。那刚老板有讲说这个碗是烫的哦，就不要摸到这样。那肉的话就是这个牛腱肉哦，看起来就是有筋有肉啦哦，然后看起来好像稍微有点嚼劲哦，你就吃吃看。他们牛肉是属于比较那种有嚼劲的味道哦，然后有一点点像眷村牛肉面。然后汤头喝喝看哦，那这样就是有点油啦哦，所以那就是证明它是用牛骨去熬的。汤头也不错哦，带着一点酸酸的味道，应该就是那种眷村牛肉面的改良版哦，比较没有那么重咸重味嘿，但是有它那个味道的精神在哦。就像是那个眷村牛肉面一样，它这个微微的酸度应该是来自于
因为我不确定啊，不晓得是不是有放番茄。啊，那我刚有询问老板娘，她说这个里面没有加番茄这些哦。啊，所以它本身这个微微的酸度应该是来自于牛肉啦哦，但是这不是不好的酸度这样，然后喝起来是还蛮舒服的哦。嗯，小小碗的哦，感觉蛮精致的。那我选的是宽面哦，那就吃吃看。其实很像眷村牛肉面啊，只是说味道很淡，这样就是没有那么重味。面条的这个煮的时间也掌握的不错哦，也还蛮 Q 弹的啊，不会过于糊烂这样子啊，很有自己特色的牛肉面哦。但是肉质稍微硬一点的、啊、可能年轻人比较喜欢这样。那、啊、如果是老人家的话，可能就是比较不好嚼。然后还有蛮多菜的 哦，这一块不错，蛮有诚意的哦。这一块应该都是牛筋啊。他说有点小辣，可是事实上我吃不出来哦。好，那目前为止我觉得还蛮不错的，就是那种眷村牛肉面的改良版，味道变比较轻，也比较没那么油。好，那我就加酸菜哦。更加这个他们的辣椒酱。好，那再吃一次看看哦。我觉得他们这个牛肉面是年轻人会喜欢的口味啦哦。有那个眷村牛肉面的感觉，但是味道没那么重。我觉得不错哦。然后那个辣椒我加了一匙哦，刚刚我不知道有没有漏掉哦，他什么都不加之前的分数我觉得是85分，然后加了之后我喝喝看汤头，我觉得加了酸菜跟辣椒酱这个汤头蛮搭配的哦，跟这个汤头蛮搭的啦，更有层次感。因为辣椒会提味啦哦，然后酸菜也会稍微帮助一点。好，那我现在觉得它的分数是90分。算是不错吃的牛肉面了哦，蛮有诚意的哦。牛肉都还算蛮大块的哦，有筋有肉这样，我觉得这样吃起来不错 ，CP 值还算高。我不确定那个汤头酸味来自哪哦，也许是豆瓣酱哦。一定有一个产品是有带一点酸的啦，但是因为我没有参与制作过程，所以我说不出来那个是哪里，只知道说汤头有带一点酸味。因为我本身还蛮喜欢吃牛肉面的哦，所以就这一餐就算吃的还算蛮愉快的。然后服务也算不错，然后青菜也蛮多的哦。90分，但是如果说让人觉得说非常难忘，这老实说倒也没有啊。但是以永和这附近的牛面来讲，我觉得它让我印象还算深刻哦。它可以算是永和地区好吃的牛面之一啊。也不油了哦。那这个面大致上就是这样子了哦。好，那最后这是这一间店的名片哦，乐城小店，然后牛肉面专门店。好，那这个是背面的部分哦。这边有地形图这样。地形图哦，就在这个中正路上，永和中正路上哦。然后电话在这边哦，地址就是。永和区中正路475号，那个人觉得他们牛肉面还不错吃哦，不油不腻这样子，然后有这个眷村牛肉面的口味，然后如果你想辣的话，就是再加点辣哦。那事实上我觉得它汤头不辣，然后还不错吃。好，那各位来就祝你用餐愉快，好，拜拜。